瘤是生长缓慢的骨性肿瘤，它最常见的位置就是长在鼻腔和鼻窦中。一般人口发生率大约3%，其实骨瘤的生长速度快慢不一样，平均生长速度估计约为每年1毫米，因此生长形状可能不对称。因为这个位置如果有恶性肿瘤的话，自然它容易影响到我们的一个器官功能，所以建议如果有散入症状的话，要尽快就医，让专业医师来评估甚至诊断跟治疗。这个治疗方式基本上是以手术为主，如果手术完后病人要不要加做一个放射线治疗或甚至做化学治疗，会根据他手术后的一个病理结果。鼻窦骨瘤基本上不算常见，因为大部分没有症状，多数民众是在接受头部 X 光片或者是电脑断层的时候才意外发现。提到这个鼻窦的骨瘤啊，它常常长在我们鼻窦里面的额头这个额窦的开口的地方，那长在这个位置有时候会有一些症状，就是它会压迫到三叉神经，造成一些 面部的麻痛啊，或者是挡到了这个额窦的开口啊，造成了额窦产生了一些鼻窦炎的症状，像是浓稠鼻涕啊、鼻涕倒流、鼻塞或者是嗅觉变差等等。所以事实上如果越早期诊断，对病人来讲可以治疗好的一个机会越好，那越高。还是一样，早期诊断早期治疗是治疗这个疾病的一个重要的手段跟方法。鼻窦恶性肿瘤一般好发在我们的鼻窦腔，通常症状不会很明显，病人会容易鼻塞，甚至会有鼻腔出血状况。因此当你有反复鼻塞的现象，或是有不正常出血持续时间在2-3个礼拜以上的话，建议要尽快就医做更精密的影像检查，甚至需要做鼻腔内视镜的检查。鼻窦骨瘤是鼻窦的良性肿瘤中最常见的一种，通常发现的时候大部分是没有症状的。它有可能在长大一个大的程度，会造成头痛啦、或是鼻窦炎的一些症状。万一有症状或是持续长大的鼻窦骨瘤，我们才需要做手术治疗啦。鼻窦的骨瘤它好发的年纪是20岁到40岁左右，男性大概比女性多1.5倍到3倍的比例。大部分以额窦，就是我们额前这个额头的这个鼻窦是最常见的位置，那其他我们还有副鼻窦位置，譬如说腮窦啦，或是这个上颌窦，这些大概就比较少，大部分大概70-80%是在额窦上发现的。这个鼻窦骨瘤常长在这个额窦的开口嘛，那如果有症状的话就是需要治疗。好，那在治疗方面，医生一般会采取鼻窦内视镜的手术，从鼻腔进去开刀。那最好的话可以建议病人可以搭配我们这个鼻窦的立体定位导航系统啦，因为这个额窦基本上是我们鼻窦里面最难找的一个的位置，所以如果有搭配这个导航系统，手术医师可以更安全更快速的找到这个骨瘤的位置。鼻窦恶性肿瘤发生率约为鼻咽癌1/10，发生率低，共同初期症状会出现鼻塞、鼻窦炎和鼻出血。部分的患者在手术后必须要加上化学治疗以及放射治疗，去完成整个癌症的治疗过程。鼻窦的癌症它的预后在配合医师的诊断之下是相当不错的，因此病人民众不需过度紧张。医师提醒，鼻窦与鼻腔问题若诊断出鼻窦肿瘤，应尽早接受治疗，避免延误病情，绝对不可轻忽。 TVBS 新闻陈如环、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